注意，这一备受欢迎的咳嗽药已被证明会危及生命。法国药物监管机构决定停止使用一些含有芬司匹利 （Fenspiride） 也称为克喘罗韦酮的药物。这是由 Euraspor 注册证书的所有者 Servier 制药公司俄罗斯代表处发表的一份声明中提到的。备受欢迎的咳嗽药已被证明会危及生命。据了解，该药用于治疗多种呼吸道疾病，包括支气管哮喘、呼吸道症状的咳嗽、声音嘶哑、喉咙痛以及流感、麻疹、百日咳等。在一份声明中说，我们决定停止使用药物 Urasclo 牌80毫克的包一片和 Urasclo 牌0.2%的糖浆。例如，在俄罗斯，这种药物被列入生命必需和重要药物清单。在制造商的网站还提到，许多含有芬司匹利 （Fenspiride） 的药物的注册证书已于2019年2月8日暂停。就在那时决定退出市面流通的。该决定是根据最近的临床前研究结果做出的。这些研究表明，当收到心电图时，可能会延长心电图 QT 的间期。心电图上 QT 间期的病理性延长可能导致心律失常、多形性旋转性心动过速的风险增加。根据最新的临床前试验 ，Urasprol 可引起心律紊乱，因此建议患者停止使用该药物，并寻求医生的建议，开出类似的治疗方法。据早些时候报道称，一个国际科学家团队凭经验否定使用阿司匹林能预防心血管疾病。今天，许多退休年龄的患者经常服用这种药物来预防可能的中风和心脏病发作。法国药物监管机构决定停止使用一些含有芬司匹利 （Fenspiride） 也称为克喘罗韦酮的药物。这是由 Euraspor 注册证书的所有者 Servier 制药公司俄罗斯代表处发表的一份声明中提到的。备受欢迎的咳嗽药已被证明会危及生命。据了解，该药用于治疗多种呼吸道疾病，包括支气管哮喘、呼吸道症状的咳嗽、声音嘶哑、喉咙痛以及流感、麻疹、百日咳等。在一份声明中说，我们决定停止使用药物 Urasclo 牌80毫克的包一片和 Urasclo 牌0.2%的糖浆。例如，在俄罗斯，这种药物被列入生命必需和重要药物清单。在制造商的网站还提到，许多含有芬司匹利 （Fenspiride） 的药物的注册证书已于2019年2月8日暂停。就在那时决定退出市面流通的。该决定是根据最近的临床前研究结果做出的。这些研究表明，当收到心电图时，可能会延长心电图 QT 的间期。心电图上 QT 间期的病理性延长可能导致心律失常、多形性旋转性心动过速的风险增加。根据最新的临床前试验 ，Urasprol 可引起心律紊乱，
因此建议患者停止使用该药物，并寻求医生的建议，开出类似的治疗方法。据早些时候报道称，一个国际科学家团队凭经验否定使用阿司匹林能预防心血管疾病。今天，许多退休年龄的患者经常服用这种药物来预防可能的中风和心脏病发作。